我又出来割韭菜了，我割了一家餐饮老板40-50岁叔叔的钱，一盘脆碗就收人家3000块。这个世界上啊，有一种鱼特别的难吃，就是脆碗了。哎，上菜了，干锅脆碗，试一下味道怎么样？哦，它跟个口香糖似的，有些时候吃这个口感的味道啊，都不像吃鱼。这鱼好，这鱼它没有土腥味，哪怕是吃它那个瘦肉的部分都没有土腥味。吊水吊够了时间，这一条估计有10斤重了。做干锅的，干锅这种做法很少人做的嘛。因为我在做。吊水吊了多长时间？要7、8天吧，跟做医生一样，把血放得干干净净，那就不会有腥味。它比拿来涮火锅好吃。没想到这个鱼啊，它这样子做很好吃。脆碗这种鱼呢，它就是吃蚕豆长大的。一开始发明这个鱼的时候呢，它也是无意之中的。脆碗其实它就是草鱼，草鱼吃起来土腥味又重，不好吃，采用了脆碗。之后又有了吊水的这种工序，像这个鱼它吃起来既没有土腥味，肉质同时也会变得特别有弹性。不行，我编不下去了。刚才说的这些，其实我刚刚都是刷抖音搜的。而且这里的老板呢，他看着很老实，他自己也拍过抖音，每天就介绍他自己的那个脆碗鱼。我只是觉得收了人家3000块钱，就光说这一条鱼，好像收高了，我感觉。平时说那些什么自助啊，信息量大的时候呢，收人家3000就可以。这鱼是好鱼，新鲜的嘛，现杀鱼片成片，然后干锅的一个做法，撒上了各种各样的调味料。就吃这一包鱼，如果要是这样子随便按照官方的程序走，随便给他拍一下，收人家3000块。哎，再介绍一下里面有什么吧，程序还是要走一下的。它这里有土豆条、花菜、萝卜、白菜啊这一些干锅做法。其实这种做法它不算干锅，因为它不够干，它有水。就围着这个鱼做内容，我能做什么内容呢？脆碗嘛，是吧？又不是说什么蓝鳍金枪鱼几百公斤一条的那种，我还可以做得很厉害。但是脆碗是随处可见的东西。然后一个干锅的做法，里面放了各种各样的配菜，怎么做内容嘛？做不了一点，味道很难吃吗？不至于，很好吃，没有问题的。不行，我实在是不知道怎么样在这家店里面去下功夫。我每次去一家店的话，都会想一些噱头去吸引眼球，但是我实在下不了功夫。那鱼的味道不差的，这个是实话。如果说住这附近的话呢，我可以经常过来吃。如果说位置太远的话呢，我就觉得没必要特意过来跑一趟。它有其他分店。它有分店了。对啊。哦，它能开分店很正常啊。脆碗多少钱一条？很便宜的嘛，炒鱼嘛，好像这一盘是100多块钱，毛利都达到60了。它肯定能开分店呢，是我都能开。又讲到你的自助了。哎，这土豆可以，好吃啊！这才是我内心真实的想法。不太会演戏，很多东西的话，你让我去演，或者说是去逢场作戏一下，我演技很差。这鱼、这些菜啥的，很下饭啊，能吃好几碗米饭。如果这条视频的数据不太好的话呢，我就退给老板一些钱，自己赚个人工就好了。因为我实在是过意不去，那毕竟一个老板在那里做的年纪挺大了，我不忍心。餐饮做也不容易，辛苦钱来的。我觉得这个太离谱了，你想一想啊，我只能这样子给你拍了，老板了。像这些什么土豆啊啥的，又很吸汁，炒了煮了的料又香，没了，太完了。我不知道怎么样从一条鱼上去做内容，我真的尽力了。你能够感受得到吗？就是不写脚本，你就这样随拍就好了。对啊，这简单，我这真实。对对，因为我不用写脚本的，我包括去任何一家店都会提前写脚本，即兴发挥的。我告诉你啊，估计到时候你给他发回去，他一看，两眼一黑了嘛。他没想到我会这么说。118的话是不贵的，够2个人吃。